你敢想象吗？有这样一个商业帝国，它的员工只有区1000多人，每年的净利润却高达数十亿美金。它的权力大到可以逼迫各国修改法律，而它的核心资产仅仅是一颗皮球。这就是国际足联，一个人类历史上最疯狂的黑金共同体。但你可能想不到，这台日夜不停的印钞机，在半个世纪前其实是个连员工工资都发不出来的丐帮。而这场丐帮暴富的商业大戏，居然是从球王贝利松开的一根鞋带拉开序幕的。1970年墨西哥世界杯决赛，开哨前最后1分钟，全球数以亿计的观众守在电视机前，屏住呼吸等待开球。这时，球王贝利突然向裁判示意：“等一下，我鞋带松了。”随后，主裁判点头，现场所有转播镜头顺理成章地死死对准了贝利的双脚。在全球观众的注视下，贝利蹲下身子，足足系了10几秒钟的鞋带，而他脚上那双球鞋的标码 logo 也毫无死角地传遍了全世界。当时的观众并不知道，这短短10几秒的特写是标码公司在开赛前背着死敌阿迪达斯偷偷塞给贝利2.5万美元现金和一份天价代言合同换来的。在20世纪70年代初，这就是足球界最顶级的商业玩法，刺激，极具江湖气，但手段粗糙，只能停留在给球员塞现金、钻空子的地下游击战阶段。那一届世界杯首次实现了全球彩色电视直播，明艳的绿茵场和巴西队的金黄色战袍通过电波传到了千家万户的荧幕上，足球的影响力达到了人类历史的第一个巅峰。然而，就在这个黄金时代，足球世界的商业秩序却还停留在刀耕火种的水平。如果你去看当时的赛场广告，会发现根本没有官方赞助商的概念，场边广告牌全是由主办国足委会像小报拉版面一样找本地的土老板、汽水厂甚至跌打药膏店东拼西凑拉来的。广告没有任何排他性，可能左边贴着这家汽水，右边就竖着他的死敌。这种原始乱象的根源在于此时的世界足球最高权力机构国际足联正处于一种守着金山沿街乞讨的尴尬状态。当时的国际足联主席是英国绅士斯坦利·劳斯，一个典型的欧洲保守贵族。在劳斯眼里，赚钱是俱乐部和球员的事情，国际足联的职责是保持足球的公正性。在他看来，把世界杯明码标价是对这项运动的亵渎。所以，尽管当时足球的职业化已经开展得如火如荼，各大品牌已经围绕世界杯大打出手，贝利、克鲁伊夫这些大球星们也开始过上了富豪般的生活，但 FIFA 本身却依然一贫如洗，过得像个丐帮。整个国际足联算上主席，全职员工只有区12个人，一年到头要组织国际会议、修改比赛规则、培训裁判，还得求着各国办世界杯，忙得不可开交。但账上却经常连员工的工资和差旅费都发不出来。一边是守着金山却穷得发慌的国际足联，而另一边，德国球鞋巨头阿迪达斯同样深陷焦虑。表面上看，阿迪达斯占据球鞋80%市场，富甲天下，实则内耗严重。死敌彪马的地下偷袭让他们疲于奔命。大洋彼岸刚刚成立的耐克正拿着大众慢跑鞋在背后搞事情。在这个群雄逐鹿的时代，阿迪达斯帝国里一个被边缘化的太子爷缓缓睁开了捕猎者的眼睛，他叫霍斯特·达斯勒。达斯勒控制欲极强，是个擅长用政治手段解决商业问题的枭雄。当时他正因为跟家族意见不合，被逐出总部，派往法国开拓市场。在法国，他瞒着家族建立起了被称为霍斯特小金库的人脉与情报网络，专门在各大体育组织里安插眼线。看着电视里贝利系鞋带的闹剧，再看看那个连工资都发不出来的国际足联，达斯勒做出了一个超越时代的顶级洞察：愚蠢的商人花钱买球星，真正的巨鳄直接制定规则。达斯勒意识到，只要玩法还停留在代言层面，他就永远无法摆脱死敌的缠斗。阿迪达斯需要的不是更多的球星，而是国际足联本身。达斯勒的逻辑简单而冷静：谁控制 FIFA， 谁就控制世界杯。谁控制世界杯，谁就控制了一个覆盖全球的营销网络。阿迪达斯有从电视红利里赚来的巨额现金，国际足联有全球狂热的注意力和空空如也的账本。这场资本与足球的联姻只缺最后一个关键角色。达斯勒站在地图前，目光从欧洲扫过，最终落在了非洲、亚洲和拉丁美洲这些被忽视的蛮荒之地。很快，
一个同样对欧洲老钱充满恨意的巴西人走进了他的视野。现代世界杯商业史的闸门即将被这两个人在暗室里爆裂地砸开。1974年，法兰克福国际足联主席换届选举，两个人的对决将彻底改变足球这项运动的走向。一方是80岁的英国爵士斯坦利·劳斯，一个坚信足球不该被金钱玷污的老派绅士；另一方是58岁的巴西官员若昂·阿维兰热，一个被欧洲老钱们长期排挤的能人。阿维兰热的野心积压已久，他不是踢足球出身，早年搞过游泳和水球，参加过奥运会，后来做了律师，搞过房地产，在巴西体育圈混得风生水起。但在 FIFA 这个由欧洲老钱把持的俱乐部里，他这个南美人永远是二等公民。他向劳斯提过很多改革建议，增加亚非拉名额，给穷国提供资金，每一次都被礼貌而冷漠地拒绝。他心知肚明，在这帮老贵族眼里，他不过是个来自殖民地的暴发户。这一次，他决定掀翻这张桌子。阿维兰热的竞选策略简单粗暴，但极其有效。为了拉选票，他把自己塑造成反抗欧洲殖民统治的斗士，向那些边缘化的亚非拉国家疯狂许诺：只要投我，我就给你们增加世界杯名额，给你们拨款建球场，我赢大家赢。可是竞选要钱，阿维兰热一个体育官员哪来的钱呢？答案就藏在达斯勒的暗室里。达斯勒和阿维兰热，一个想赚钱，一个想夺权，两个野心勃勃的家伙几乎是一拍即合。有了金主，阿维兰热的底气足了，他包了一架飞机，带着巴西国家队和球王贝利，开启了一场史无前例的全球巡演。非洲、亚洲、中北美到处踢表演赛，为当地联赛开球，和各国足协主席称兄道弟。为了让代表们能及时到场投票，财大气粗的阿维兰热大手一挥，承担了亚非拉代表们的机票、酒店等全部开销。一位非洲代表事后直言不讳：如果不是阿维兰热的慷慨买单，我根本不可能来到这里投票给他。据后来的调查报道披露，投票前夜，达斯勒的人将一个个装满现金的棕色信封送到了那些还在犹豫的代表手中。次日，投票结果揭晓，68票对52票，阿维兰热胜出。亚非拉的体育官员们在会场里疯狂欢呼，以为他们赢得了一场平民对贵族的史诗级胜利。但这些狂热的信徒根本不知道，这位新王背后的丝线已经死死地攥在了商人达斯勒的手里。阿维兰热上台后，立刻面对一个现实问题：竞选时画的大饼需要真金白银来兑现。增加世界杯名额要花钱，扶持非洲足球要花钱，援助亚洲足协要花钱，而国际足联的账上只剩下可怜的4万美元了。这个生死攸关的时刻，达斯勒把一套完美的收割方案拍在了阿维兰热的面前。他的逻辑简单直白：你需要钱，我也需要钱，而我们眼前就有一台印钞机，让我们一起把它开动起来吧。达斯勒先帮助 FIFA 建立赞助体系和商业开发框架，而随着这套体系越来越庞大，1982年，他干脆成立了一家名为 ISL 的体育营销公司，把整个世界杯商业开发正式装进自己的机器里。达斯勒挥舞着资本镰刀，对世界杯进行了一场彻底的血腥改造。他的天才之处不是发现了新的财富，而是把过去没人当回事的东西全部明码标价。达斯勒的第一刀砍向了赞助商，他下令把场边那些杂乱的本地跌打药膏和汽水广告牌全部铲掉。然后他找到可口可乐等全球商业巨头，玩起了饥渴的分级排他性营销。达斯勒告诉这些大厂，世界杯的最佳广告资源只给顶级大厂，而且每个行业仅有一个，谁出的钱多，谁就能拿到唯一的入场券。可口可乐交了买路钱，那么百事连一个镜头也别想跟世界杯扯上关系。资本的恐惧与贪婪被达斯勒玩弄于股掌之间，麦当劳、富士胶卷、万事达，无数巨头争相竞价，把数以亿计的美钞送进了 ISL 的账户。而对于那些次一级的商家，达斯勒也没有放弃，他把其他边角的广告资源卖给这些2级赞助商，再赚一笔。至于本地的赞助商，全部开放给组委会，让主办国也跟着喝口汤。达斯勒的第二刀砍向了电视转播权。过去，国际足联把彩色电视信号便宜打包给半官方的广播联盟，电视台躺着赚广告费 ，FIFA 却在饿肚子。达斯勒直接废除了这种带有公益性质的文化交流信号。他宣布，世界杯的转播权不再第一家批发，想要转播信号可以，
拿真金白银来抢独家。在这种排他性竞标的逼迫下，全球电视台为了留住恐怖的收视率流量，不得不进行自残式的价格大战。世界杯的转播费在一夜之间飙升了上百倍。达斯勒的第3刀砍向了世界杯自身，在他的操刀下，世界杯不再只是4年举办一次的比赛，而成为一个全年都在运转的超级品牌。比赛结束了，商业合作还在继续。奖杯、标志、吉祥物、授权商品全部开始被系统性开发。于是印钞机开动，钞票终于像海啸一样灌进了空虚的账本。阿维兰热有钱了，他终于可以昂首挺胸地去兑现他的政治承诺，巩固他稳如泰山的足球帝国。而作为回报，达斯勒的 ISL 公司则躺在中间，垄断了世界杯最大最肥的红利。ISL 这家公司名义上只是国际足联的营销顾问，实际上却是由达斯勒一手组建的影子内阁。随着国际足联把最核心的赞助权和转播权以独家低价的方式承包给了他 ，FIFA 的商业命脉彻底被这家私人公司牢牢掌控。这不是商业合作，这是一个权力和金钱的黑箱。没有竞标，没有审计，没有监督。可口可乐、麦当劳这些巨头每年几千万美元的赞助费是怎么谈判、怎么分配的？有没有人从中抽成？外界一概不知。阿维兰热和达斯勒说了算。这台庞大的商业印钞机在完全不受监督的真空袋里疯狂地运转。1982年西班牙世界杯，9个亿级赞助名额卖出了1900万美元。到1998年阿维兰热卸任时，这个数字已经翻了10几倍。电视转播权从几万美元飙升到上亿美元，世界杯彻底完成了从赔本买卖到全球最赚钱体育赛事的蜕变，而这些钱又在 ISL 的账本里转了一圈，被包装成各种名目的顾问费和佣金，精准定向地输送给了那些拥有投票权的小国体育官员，去巩固阿维兰热的王座。于是大厂得到了市场垄断，达斯勒得到了商业红利，阿维兰热得到了选票，小国官员得到了钱，一个影子利益共同体彻底跑通了。但历史最残酷也最迷人的地方在于，它往往呈现出一种黑白交织的光影。这比在暗室里滋生出无数罪恶的黑金，却在台前养大了现代足球。阿维兰热手里有了钱，开始兑现他的承诺。世界杯从16队扩军到24队，再到32队。非洲、亚洲、中北美的名额大幅增加。那些曾经被欧洲老钱们拒之门外的穷国，终于有机会踏上世界杯的草坪。FIFA还出钱在穷国建球场、搞青训、培训教练，足球真正变成了一项覆盖全球的运动。那些原本出生在社会最底层的穷孩子，能够顺着这套全球营销网络拿到100万、1000万美金的年薪。他们真正实现了靠踢球改变整个家族的阶层。世界杯的开创人雷米特老爷子穷尽一生所追求的让足球走向全人类，让穷孩子靠流汗换面包的宏大理想，在短短20年里被达斯勒用冰冷的资本和黑箱实现了。当年雷米特求着各国办比赛，而在达斯勒手里，国际足联钱权在手，大势彻底逆转。为了承办世界杯，主办国必须自掏几十亿甚至上百亿的国库去满足国际足联的严苛标准，甚至修改本国的法律。例如，主办国巴西严禁在球场内卖酒。然而，因为世界杯的顶级赞助商是百威啤酒，为了确保赞助商的垄断利益，国际足联直接对巴西政府施压，最终逼得巴西议会不得不屈服，专门通过了一项在世界杯期间允许卖酒的临时法案。这种资本对世俗权力的凌驾，荒诞却又无比现实。如果雷米特老爷子在天有灵，他看到今天的足球真正成为了跨越肤色、跨越国界的全球第一运动，看到无数穷孩子因足球而改变命运，他一定会发出由衷的欣慰的微笑。可一旦他转过头，看到达斯勒实现这一切的手段，他那理想主义的灵魂恐怕又会陷入极度的愤怒与恶心之中。达斯勒继承了雷米特的事业，只是他继承的不是理想，而是工具。雷米特造了一艘叫世界杯的船，希望他载着足球走向全世界。达斯勒则发现这艘船上载满了黄金。问题在于，当黄金越来越多的时候，船上的人是否还记得最初为什么出发？1987年，达斯勒因病去世，年仅51岁。但他设计这台印钞机并没有停转，恰恰相反，他已经拥有了自己的生命。
而且在阿维兰热手中更加疯狂。甚至2001年 ISL 因为盲目扩张和腐败而破产，这套机器也只是换了个名字继续运转。阿维兰热掌舵 FIFA 整整24年，在这24年里，他成了足球世界说一不二的帝王，没有任何人能监督他，没有任何机制能约束他。后来瑞士司法部门的调查文件显示，仅1992年到2000年间，阿维兰热就通过 ISL 的贿赂款非法收受了至少4100万瑞士法郎的回扣。这个数字只是冰山露出水面的一角而已。1998年，阿维兰热卸任，接班的是他亲手培养的大管家瑞士人约瑟夫·布拉特。布拉特完美继承了达斯勒留下的商业模式，也完美继承了这套模式里的腐败基因。在布拉特治下，印钞机赚得更快了，赞助商名单越来越长，转播合同越来越大，世界杯的商业收入一路暴涨。2014年巴西世界杯 ，FIFA 收入高达45亿美元，净利润高达20亿。FIFA 从一个只有12个员工的穷酸机构，变成了一个拥有1500名员工、15亿美元流动资金的商业帝国。但腐败的肿瘤也在同步扩散，主办权争夺变成了公开的国际贿赂大赛，赞助合同背后是回扣和暗箱操作，各大洲足联的主席们个个富得流油。而足球运动本身，那个雷米特当年想用来促进人类理解的纯粹的足球，已经成了少数人瓜分利益的棋盘。2015年，一切走到了尽头。美国司法部重拳出击，40年来积累的所有矛盾在这一刻集中爆发。FBI 突袭苏黎世，多名 FIFA 高官在酒店被逮捕，罪名包括受贿、洗钱、敲诈勒索。布拉特被迫辞职，随后被国际足联道德委员会禁足6年。一个由达斯勒的印钞机起家的帝国，在40年后轰然倒塌。新上任的国际足联主席因凡蒂诺面对的是一片需要重建的废墟，同时也是一个前所未有的新时代。在这个时代里，威胁 FIFA 的是一种让足球资本们始料未及的东西，这个东西叫做流量。这是另一个故事了，关注我们下期再说。